大家好，欢迎来到老底的频道，科学技术文明未来。今天我们继续讲老底原创的科幻故事。老底的这本书的名字叫《时空飞船海贝号战记》。今天我们讲的是第一卷第11回，到达火星，火星熔岩烧烤，遇到时空战警。公元2026年2月21日，海贝号飞船结束了漫长的从地球到火星的迁移轨道，进入了环绕火星的轨道。北大陆激光广播：各位旅客，这是舰长的广播。飞船已经完成了轨道迁移，到达了火星的上空，进入了环绕火星的轨道。从现在起解除行动限制。飞船现在距离火星表面的高度是250公里。各位旅客可以自由地到甲板上，透过玻璃罩，也就是小宇宙，观赏火星。北大陆激光和南云松雪、木野光武走到飞船侧面的甲板上，欣赏火星。火星的地平线迷人的景象让他们3个人着迷。火星地表的曲线美妙，覆盖着地表的是水冰的云层和尘埃。看，火星也有月亮，而且有2个。北大陆激光说，那个圆的是火卫1，那个像狗脑袋的是火卫2，中间的那个蓝色的小点是地球。第一次这样近距离地看火星，很震撼吧？北大陆激光问。能看见大气层，非常意外。和你来时候的火星很不一样。南云松雪问。这个原始的野性和古朴的火星，我还是第一次亲眼看到。北大陆激光说，这种带有粉红色的地表岩石，一根草都没有的荒凉，在我们那里都不存在了。那里看起来和樱花岛差不多。他们发现了什么那么激动？北大陆激光问。木野光武举起望远镜看了看火星表面，一个火星探查机，有点像螳螂，有太阳能电池板，有轮子，高高的照相机。有人吗？给我看看。南云松雪说，没有，应该是已经报废了，生锈和损坏很严重。木野光武说着，把望远镜递给了南云松雪。今天大家好好休息，明天我们的飞船在火星表面着陆。今天大家好好休息，明天我们的飞船在火星表面着陆，在地面停留几天。北大陆激光说，可以组织一批旅客离开飞船，踏上火星。这个工作难度可不小。木野光武说，首先要教会他们使用宇航服，全员肯定不行，挑一些身体素质好些的吧。行，你先把名单列出来。北大陆激光说，明天我要第一个去火星表面。南云松雪说，没问题。北大陆激光说，我们2个第一批下去，让木野光武留守。我要下去体验一下，用手触摸1万年前的火星砂岩是什么感觉。公元2026年2月22日，火星北半球的乌托邦平原，海贝号飞船巨大的舰体卷起巨大的沙尘，缓缓地下落，平稳地停在了火星的表面。旅客蜂拥来到飞船的甲板上，兴高采烈地看着窗外火星的表面。飞船降落的地方是辽阔的平原，远方可以看见连绵起伏的沙丘和低矮的石头山。充满沙砾和碎石的黄红色的荒漠的地表，到处都是牛脑袋大的石块和巨岩，好像在默默地诉说着这个世界的荒凉和死寂。远方的天空呈现出粉红色。南云松雪广播介绍，现在是地球樱花岛时间下午1点，火星乌托邦平原现地时间上午10点。飞船降落的地点是火星的乌托邦平原。
火星的半径为3400公里，是地球的一半。火星的质量为地球的1/10。火星表面的重力为地球的1/3，也就是说，体重120斤的人在火星表面的重量是40斤。火星上的一昼夜是24小时37分，火星的一年是678天。火星的大气非常稀薄，气压大约是地球表面气压的200%。大气的主要成分是二氧化碳。因为火星离太阳更远，火星的光照更弱。现在外面的气温是-55度。飞船在这个地点将停留3天。大家可以观赏到火星的日落和日出。这期间，我们有组织离开火星飞船到火星表面的活动计划，也可能组织其他的活动，请注意我们的通知。如果您有什么建议，可以随时告诉我们。火星时间下午3点，位于箭手左前方的出舱口打开了。在甲板上众人的注目下，穿着宇航服的北大陆极光和南于松雪走出飞船，踏上了火星的表面。脚踩在火星的表面，感觉黄沙中混合着一些粘土，尽管感觉身体很轻，还是会留下1公分深的脚印儿。南于松雪俯下身，用剑挖了挖地面的沙土，用手捡起一块石头向天空中扔出，然后看着它缓缓落在远处。北大陆极光向远处看得见山的方向跑去，在一块黑色的大石头前停下，拔出剑砍下一小块岩石，放进了取样的圆筒，又收集了一些沙土和砾石，放进取样的圆筒。远处一个带轮子的探测器像乌龟一样缓缓地向他们爬来，两个人飞跑着迎了过去。他们替探测器清理了附着在太阳能电池板表面的沙尘。探测器像宠物狗一样围着他们用照相机拍照。他们索性拔出了剑，两个人对战，给甲板上的观众也给探测器表演了一套剑术。北大陆极光挥手和探测器告别，带着取样的圆筒回到飞船，关了舱门，回到甲板上，向下看，那探测器来到了飞船旁边，在围绕着飞船行走拍照。北大陆极光把样筒中的岩石样品交给甲板上的观众传看，然后走向牧野光武，告诉他可以出舱了。公元2026年2月23日，火星时间下午1点30分，45名穿着宇航服的乘客在牧野光武的引导下走下飞船，踏上了火星的地表。带轮子的探测器也凑了过来，在乘客间穿行拍照。北大陆极光和南于松雪在炮塔的控制台观察着地表人们的动静。突然，飞船的警报器响了起来，扬声器里也传来了大晃天的提醒：紧急警告，监测到电池干扰。分析表明，来自大气中的异常放电，监测到大气中强烈的次声波。气象的分析表明，沙尘暴已经爆发，推测规模为席卷火星全球，时间看来能延续几个月。报告完毕。北大陆极光说：“我马上通知牧野光武，立即组织地面的人撤离，回到飞船。你穿上宇航服到入口接应我们。”明白，我这就去。有状况用无线电呼叫我。南于松雪说着向接手跑去了。飞船的出入口，南于松雪对照名单，清点着进入船舱的人员。最后的一名乘客进来了，唯独不见了牧野光武。牧野光武，请报告现在的位置和状况，请立即返回飞船。南于松雪在无线电中呼叫。等一会儿，马上回来。牧野光武的声音传来。左前方30度，距离500米。牧野光武在移动探测器。北大陆极光说：“
看见了，我去帮他。南云松雪说着，跳下飞船，向木野光武跑去。你在干什么？南云松雪问。把他挪到离开飞船的地方，不然被风暴吹得撞到了飞船，探测器就完了。他说：“快来帮忙！”两个人把探测器的前轮抬起来悬空，只让后轮着地，拖着它跑，速度快多了。就放这里吧。来到一块非常平坦的、周围没有岩石的空地，木野光武说。两个人把探测器放下，看着探测器自己行走了，没有什么异常。帮探测器清洁了一下，两个人挥手和探测器告别，转身向飞船跑去。两个人进入飞船的时候，风已经大到让人站立不稳了。甲板上，人们看着袭来的沙尘暴，那是末日来临的景象。一堵墙一样的灰红色的卷着沙尘的暴风，带着闪电顶天立地滚滚而来。很快，沙尘暴就吞没了飞船。遮天蔽日的沙尘挡住了阳光，甲板上光线很暗，玻璃罩外是漫天的土黄色。广播中播报着测量数据，飞船外风速每秒180米，沙尘暴高度80米。公元2026年2月25日，火星时间上午10点30分，在沙尘暴包裹中的飞船缓缓地升上高空，越过了沙尘暴的顶部，水平飞行了1个多小时，由下降到沙尘暴中，缓缓停在地面。公元2026年2月26日，火星时间上午10点30分，北大陆极光在广播：我们的飞船现在停在奥林帕斯山的山脚下，这座山的高度是35000米。这座山坐落在22公里高的盾状火山上。飞船的出口正对着的是一个火星熔岩洞穴。这个洞穴深入奥林帕斯山的山体，长度是96公里，洞内大部分的宽度超过10米，高度超过5米。飞船地下3层、B 3层的机器人已经搭建好了从飞船的出口进入洞穴的临时通道，可以不受沙尘暴的影响，安全进入洞穴探险。希望参加的请到主炮台报名。下午2点30分，穿着宇航服的47人走出飞船，进入了火星的熔岩洞穴。领队的北大陆极光和木野光武走在前面。尽管火星熔岩洞穴的入口不大，往里走几十米，空间变得非常大。因为飞船入口的探照灯送进来的强光，不需要手电就可以看清洞内。地面还保留着原始的熔岩流凝固后的形态，没有沙土，也没有石块，两侧高，中间凹陷，有很多波纹和裂缝，正中间有一条贯穿的重的裂缝。侧壁和顶部是一个半圆的拱形，往里面看深不可测。这个洞穴好像和地球的那些石灰岩溶洞不一样。木野光武在无线电里问。北大陆极光说，木野光武说的地球的石灰岩溶洞是泉水对石灰岩的山体侵蚀造成的，火星的这个洞穴完全不同。火山上缓缓流下的岩浆在火山下热气蒸腾的新生表面下，融化的岩石可以侵蚀进入地下，可释出绵延数十公里的地下熔岩洞穴。这个洞穴就是这样形成的。实际上，地球也有这样的洞穴，只是和石灰岩溶洞相比，数量很少。月亮和火星上这种洞穴很多。北大陆极光补充，这里的环境好像比外面更加适合人类生存。木野光武说。正是这样，北大陆极光说，这种熔岩洞穴
在人类刚开始移民火星的时候，是生命的庇护所。火星的大气层不能阻挡太阳的紫外线，火星也没有地磁场，来自太阳的宇宙射线和高能粒子不会被偏转，直达火星表面。沙尘暴大家看见了，实际上沙尘暴中的静电会产生氯离子，它的化合物有毒也有腐蚀性。还有火星表面的温度，冬天和夏天，白天和夜里温差非常大，这里就好多了。那是什么？牧野光武碰了碰北大陆极光的肩，用手指着岩洞的深处。北大陆极光看时，一团若隐若现的稀薄的白雾向他们这边飘来，我感觉到了危险，好像是什么生物。你到后面去保护旅客，北大陆极光说着拔出了剑。牧野光武同时拔出了剑，向前一步，展开攻击的姿势。在无线电中指示：这里是牧野光武，全体旅客请排一列纵队返回飞船，男人松雪请到入口接应旅客，然后关闭舱门待机。牧野光武盯着那团诡异的白色烟雾，它很稀薄，但像一个气态生物，变换着形状，在空中飘着接近过来，到了只有50米远的地方了。你在这里别动，我过去看看。牧野光武说着，挥着剑迎着那团白色的烟雾走去。在距离5米的时候，他猛然发力向前，飞身跃起，剑在空中划出半个圆弧，砍进那团烟雾。尽管火星的大气稀薄，还隔着宇航服，牧野光武还是听到了金属撞击的声音。持剑的手隔着宇航服的手套也感觉到了巨大的反作用力。就在他稳住身形，剑摆成防守姿势的时候，在他的眼前，烟雾消失了。一个从头到脚穿戴着钛金属光泽的护甲，只有脸部的面罩透明。从脸部看，一个20多岁的女子手里拿着一把银白色的剑出现在他的面前。那女子挥剑就砍，刹那之间两把剑碰在一起，擦出了火花，两个人各显身手，斗在一起。好厉害的剑法，牧野光武心里暗暗赞赏。牧野光武的宇航服和那个女子的服装比，看起来太笨重了，这让他吃了苦头。没出10个回合，牧野光武就落了下风。北大陆极光一言不发，舞剑跳到那女子面前，两个人缠斗在一起。北大陆极光如此精湛剑术的实战，牧野光武还是第一次见到。眼看着他们两个身形变化快如霹雳，劲如电光火石，自己几乎插不上手，干脆退到了一旁。尽管宇航服笨重，北大陆极光身体的动作之灵活，还是不输给那女子。而北大陆极光的出剑之快，让那女子忙于防守，难有出击的机会。两剑相碰，北大陆极光剑的力度看起来让那女子有些不敢硬碰。有好戏看了，牧野光武暗想。突然那女子后撤一步，把剑高高举起，挥剑砍了过来。那剑的刃闪着一片红光，几乎是在同时，北大陆极光纵身跃起，原出之力，他大喊一声，挥剑砍下，剑的刃闪着一片紫光。牧野光武看到那两把剑碰在一起，尽管隔着宇航服，还是听到了打雷一样巨大的声音。墙壁上出现了2道大大的裂口，碎石四处飞散。就在他挥剑上前准备参战的时候，两个女子各自跳出了圈外，提剑站着，互相看着对方。他们停手了。你是什么人？北大陆极光在无线电里问。那女子说，我是时空战警 CY1， 我们的责任是维护宇宙的时空秩序。你知道地球移民火星马上就要开始了，
你让他们知道了这个岩洞会导致早期的火星移民不是在外面，而是选择在这里生存，那么会不会导致今后10000年火星历程改变，引起你来时的公元12025年的火星世界的崩溃，或者你再也无法回去？北大陆激光说，多管闲事儿。在公元12025年的火星世界，这个岩洞是纪念公园，里面的文物显示，这里正是早期的火星移民的庇护所，所以火星的历程不会改变，而是必然。也就是说，如果他们故意不使用这个岩洞，才是你担心的改变，但移民应该没有别的选择。行，我认可你说的，算你没有问题。那女子说，我决定放过你了，也是因为我打不过你。不过你要小心，在我们警队中，我是最弱的，他们可就没有我这么好说话了。谢谢你的关照，见到你的同事替我传个话，别到我这里来捣乱，我的剑可不知道什么时空战警。北大陆激光说，没事儿，就算有问题，我也会替你遮掩。不过既然来了，我就这样空手回去。那女子说，不然胳膊裹上纱布回去。北大陆激光说，榆木脑袋也不请我到飞船上去坐一会儿。那女子说，其实我饿了。好吧，你想吃什么，我招待。北大陆激光说，火星上这里还真是好地方，有好的熔岩石块，就吃火星熔岩烧烤吧，别忘了还要酒。北大陆激光说，今天便宜了他，因为在岩洞里主炮不能用，像这位女士这样的好吃好喝招待，大家都开心。遇到不懂事的，用主炮打回去。时空战警就那么回事儿，本质上更像义工团体。不过你还是要有实力，不然他们逮捕你也有可能。时空战警西歪万女士在北大陆激光、木野光武和南云松雪的陪同下，和旅客们一起吃了一顿火山熔岩烧烤大餐。飞船的舱门口，你们这个清酒太好喝了，以后我要经常来。时空战警西歪万说。木野光武把一个装满了清酒、白酒、威士忌还有一些其他瓶装酒的手提袋递给了北大陆激光，说路上渴了喝的。小小礼物不成敬意，以后还请多关照。北大陆激光说着，把手提包递给时空战警西歪万。你等一下，我差点忘了。时空战警西歪万说着，取出一块镶嵌电视石的铜牌，给北大陆激光解释，用铜牌上镶嵌的电视石扫过你的剑鞘或剑，重复3次，我就会知道你把酒准备好了，再召唤我。无论我在哪里，都会尽快过来。他把玉牌放在北大陆激光的手里，接过手提袋。谢谢了，下次见。说着走下了飞船。旅客在火星上这一天的活动也在火山熔岩烧烤的晚餐中欢快地结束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下回书我们说一说第12回10亿年前的火星，吃火星的野味烧烤的故事。这里的故事贼好听，如果您喜欢，别忘了点赞、关注加分享，您的支持就是我创作的动力。感谢您的收听，下回见。